我有的朋友呢就会问我了哈，我咳嗽了好久了，那么我能成不成肺炎呢？我可担心了。那么我就今天呢和大家聊一下哈，如果你经常咳嗽，或者是咳嗽的力度也比较大的话呢，你不光呢会引起肺炎，你还能可以引起我们什么嗓子发炎啊，就是引起我们口腔的一些疾病哈。所以说一旦呢发现我们这咳嗽以后呢，我们要及时治疗哈，及时治疗。但是早期呢轻微的哈。就是说几天咳嗽呢，大家不必过于担心，因为那时候的咳嗽呢，它是我们自然的一个生理表现啊，自然生理表现，它可以呢通过呢咳嗽这个反射，把我们体内的病菌啊或者是脏物呀给排出去，这是我们增加。如果你时间过长或者7天啦、10天啦、半个月啦都过不去，那么我们一定要及时呢给予呢到医院呢就诊。那么我们可以吃一些什么呀？甘草片呀，缓解我们咳嗽症状，是吧？有时候是不是有止咳糖浆呀？这样的话，因为有的人呢对这个药物的这个味儿不太好闻，是吧？但是我们可以适当，如果你轻微咳嗽，可以考虑一下止咳糖浆止咳糖浆它的口感呢会大家有一定的好处。那么日常生活中所说的这个咳嗽呢，就是我们身体一定要到医院进行检查我们要找准病因对症下药有利于我们咳嗽的症状的好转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可以防止我们出现了支气管炎、肺炎，是吧？这样的话呢，我们朋友们一定要注意咳嗽不能过久，过久一定要就医，就医找见原因，对症处理，防止肺炎的发生。